二月四日，有媒体曝光了一组偶遇冯绍峰和彭小冉深夜聚餐的画面。当天的冯绍峰一身黑色打扮，显得特别的低调。他在凌晨3点多的时候才从饭店里走出来，然后低着头直接上车离开了。随后不久，彭小冉也同样是黑色打扮，与冯绍峰几乎是一样的动作上车离开。不得不让人感叹，真的是在一起合作久了，连动作都显得特别有默契了。而两人并没有同行，看来是有意避嫌了。前不久，冯绍峰和赵丽颖也被传婚变，甚至还爆料称赵丽颖的孩子不是冯绍峰的，一时间也引发了网友的热议。对此，赵丽颖和冯绍峰也都十分霸气地发出声明，做出了澄清，同时也力证了夫妻之间的感情依旧特别的甜蜜恩爱。如今冯绍峰和彭小冉聚餐时也刻意地分开走，看来也是担心自己的老婆吃醋了，同时也避免了不必要的传言。